Hello， 我是江江，我今天来改这个非凡风情经典跑车哦。他这是跑车吗？怎么？好了，他可能是非常非常经典的跑车吧。嗯，那防御升级到满的话是42500，刹车22750块。保险杆的部分啊，它有前保险杆是客制化定风翼，它这样子有比较好吗？副色调、主色调没有保险杆，副色调保险杆加定风翼，还蛮多款式的。那我就选一个全配好了，可是差个200块，一个有保险杆，一个没有保险杆。不晓得安全性如何，还是说它其实只是外观而已啊？突然觉得加了保险杆好丑哦。哎，不过原厂本来就有保险杆啊。这样子好了，不加，后保险杆，后保险杆再加一下。其实它如果有银色边边的话，其实还蛮好看的。那前面的部分如果加的话，其实就跟后面一样。好了，回复原厂。那引擎的部分呢、啊？21775块。排气管，哦，隔合金的赛车，钛金，测出式，来个钛金吧。引擎盖的部分原厂是长这样哦，副色调，碳纤，嗯，保持原样。车灯不改，然后车牌不改，喷漆先不改，我先改防滚架好了。防滚架有防滚架和底盘升级。OK， 改。车顶的部分有敞篷遮耶，哦。可是我觉得还蛮喜欢它有屋顶的，因为它后面的这个地方其实还蛮帅气的。它如果没有的话就像这样。那如果想买的朋友啊，就自己斟酌喜欢什么样的款式好了，我就保留原样咯。变速箱用最贵的是26000，涡轮42500，没了，其他的就自己改咯。开一下灯。啊，我知道三气车灯它可以，它可以有中段跟大，就是开小灯跟大灯啊。原厂的车灯只能开一段而已，亮度不晓得怎么样比较。它其实还蛮像肌肉车的，那种长方形的。突然挡住视线，叫我怎么开啊？我只能慢慢开，想看它不同角度的样子啊。好了，切换回来了。
回家咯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啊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咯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